假设男生说要包养你，让你不工作，你觉得男生要给到多少钱？至少要15-16万合理的价钱。你的差不多吧。假设一个15，两个30，啊，你们两个晚上今天来。一箭双雕之辣妹陶艺人爽死。我现在在上班，我这是刚刚是狂被扣过来的，看到你我都湿了。真的吗？你可以撒娇一下，我想听你的歌。哦，酷炫酷炫老板，可以给我多一点吗？拜托拜托，我想要。你想要什么？讲什么？想要什么？酷炫，我想要吃狸猫的大棒棒，拜托。不要说我人小气啊，我送你鲜花。我送你鲜花。你是靠边。鲜花是免费的吗？好，所以今天就来看 Mia 上面的女生，到底声音跟本人长得不一样，但前提是我要先丢很多钱。恋人馆啊，谈恋爱的感觉啊，试试看。欢迎酷炫总裁啊。刚才丢六，刚这。深深人呢？全。我跟你说，我是庄总裁啊，我很大方，我直接送你们棒棒糖。好，谢老板。那每一个人跟我告白，然后说我很帅，有点为难是不是？好，我直接给你喝果子2000，给全麦吗？来跟我告白，快点，给你这机会。我给你机会，多少人想得到我的告白都没得到呢？你给我机会。来啊，再给你一个喝果子吃。那行。你看，棒棒一塞就乖了。第一天遇见你吧，我发现做了一个特别帅的人，上来就砸我，这样的男孩子谁受得了呀？是不是？可以先交个朋友嘛，然后不要走进你的身体，先走进你的生活。什么？好可爱哦。那你觉得啦，我丢你多少礼物，你会愿意跟我见面？跟你讲，两个人见面不是靠多少礼物来衡量的。没有，就是谈价钱。那不行，我不是那种。没有，我是这种人。来，你喊个价。等一下，我跟你说，你帮我们大家过过任务好吗？你不要，他不跟我出来，他不说他多少钱啊？我没有要闹，我抓了这么多钱，我只是要见面，有这么难吗？哦，谢谢酷炫。可以跟我告白一下吗？可以。要怎么告白？我给你唱一段歌好了。我喜欢这样跟着你，随便你带我到哪里，明天也慢慢的慢慢清醒。哇靠，你超会唱的耶！真的吗？对啊，我以为是腔妹耶，真的。来，小七感觉很正。听我唱歌，好啊。不错，那我问一下，这边可以约你们出去啊？哦，可以啊。好，就这样。我跟你说，我会再给你们更多，但我充值的10万块已经用完了。好了，小七，我带你去玩棒棒啊，要回有讯息哦，拜拜。我跟你说，就是要霸道，女生才会爱。培根，你觉得你认同吗？有认同，你要霸道才可以霸到她，了解。花了这么多礼物，女生终于愿意跟我出来了。她叫小七，唱歌还蛮好听的。我是跟她约在一个洗手台，洗手。我们现在去找她，我看到两个人哦，买一送二的概念了。嘿、hey, ，小七，嗨，洗手有洗到那个手破皮吗？没有吗？因为一般见面会说要拿玫瑰花，啊，我觉得因为现在疫情洗手比较好。对。好，那可以让大家看一下你们漂亮的脸庞，小七，对。你怎么在这边？大家记得他吗？演霸道总裁的那位花花，那过来站好，立正，面对镜头，替他追踪，快追踪！地段不错，房子买我名下，刷卡。那今天知道为什么要来这边吗？来干嘛的？今天要来做陶艺。做陶艺？做到不想做。我们是英歌人。对啊。你们是英歌人？那待会就请手下留情。对，因为不想要每次都跟女生吃豆腐，这不是我的个性，这不是我的个性吗？那马上来推广陶艺的文化。Go。好啦，我教大家围裙的正确方法。一般是叫它转过来，要正面绑。来，看这样，是不是？然后这时候再说，今天香水很好闻。老师因为是致力于推广陶艺文化，两位女孩本身就是在莺歌长大的，所以她们今天想来看老师有几两功夫这样。哦，小时候没有认真上课，那没关系，我们待会就练习一下。老师第一步要做的是什么？先坐上椅子啊。
原来第一步要先上椅子。老师好幽默，很可爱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了。还要处理哦。当他开始黏住你的手的时候，就要加水。所以早期原始人就是都在用这个吗？当然不可能。原始人只是去挖土，然后不小心丢到火坑里面，然后就发现，这个东西烧起之后是可以装水。这太难了吧？这超难的。怎么样啊，小七花花做的还可以吗？看起来比你好。来，手要稳哦，我们六个手一起。太多了。对对对对，很棒。感觉好差哦。很棒。这做什么？你状态太差了吧？就跟你说不要熬夜吧，你看吧，垂掉。你们看着我用，可能会用的比较好。花花，这样会太 over。那我单纯问一个额外的问题，假设男生说要包养你，让你不工作，你觉得男生要给到多少钱？至少要15-16万这样。合理的价钱，你的差不多吧。假设一个15，两个30，啊，你们两个晚上今天来干嘛？啊，没有。青筋怎么画？我不知道。等一下，我怎么听到有时候画青筋？来，那喜欢的男生类型是哪一类？我喜欢有青筋的。手抱青筋，对对对，手抱青筋还可以。小七，你的手感这么好，我还可以跟你再约吗？可是你跟太多女生约会了。要专情一点，不然会怎样？不然就会像这样。你干嘛？你为什么要折断它？因为不专情的下场。那专情的话呢？继续做。Oh my god！ 赶快追踪他 IG， 追起来，去他的房间，抖内他。好，经过一段时间，我们的陶土已经完成了。来，老师看得出来那个是什么吗？牛排跟一个扭曲的蘑菇啊。哎，老师讲得好。未来式来讲的话，这个具有破坏性。破坏性很好，最有艺术感的就是我这个了，对不对？没错。所以老师手上拿的这是今天的奖品，颁给得主。耶，谢谢老师，好棒哦。哎，那我问一下老师，最后有没有需要推广一下陶艺文化？教室很好玩。刷。好，那马上去今天最后一站吃饭，让大家更了解一下小七跟花花。耶、yeah, ，我们先来吃饭啊，不然有人一直叽叽叫说肚子饿。来，啊，是不是啊？你说饿就带你来，对不对？15万 ，OK 啊？啊，没有，开玩笑，不要用钱去衡量女生，付出真心。来吃一下为你烤的肉啊啊啊，还行吗？很棒，感谢这个 Mia 让我认识两位可爱的女生。那你平常唱哪一类的歌啊？甜美啊，轻快，芒种之类的。芒种啊，你想当你我就，那什么？好，我们确定 Mia 这款软体啊，除了声音好听以外，出来本人跟照片真的一样。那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去他们的房间追踪他啊。喜欢影片要赞、订阅、分享，下次见，拜拜。那、啊、你到底什么时候要再跟我约会？等你约啊。他不把小孩带出来，你要帮我带哦。我跟你说，我等不及找人冒生，我直接当你爸爸。不是，我直接当你小孩的爸爸。不要当我爸爸，爸爸不想努力。对对对，下次再带来。好，说定了，好，就这样。哎，各位 Mia 的朋友，大家好，4月16号晚上8点，房间666 Mia 语音等我哦，不见不散。